好，我们今天要来参加2023台湾国际光影艺术节。今年是我们第3年来拍了，然后听说今年的主题非常的酷，叫做是数据光景。好哦，赶快去出发吧！很怕掉下去。这个很酷哦，这个是跟人可以互动在里面。很奇幻，也很漂亮。台湾国际光影艺术节，我们同时也启动的是这一次的亮点的作品。我们大家可以看到，在我们的舞台的背后的大投影幕上面，就是由我们刚刚所提到的美国艺术家 Zachary Lieberman 所带来的反射研究。我们首先欢迎到的是我们文化部观光处长肖中华肖处长，我们欢迎到的贵宾家长外星人要降落喽！不要抓我！不要抓我！那要怎么样才会有声音呢？不知道。AI 逼出来的人，但都不是你哦，都是用 AI 算出来的人，这样。他们眼睛怎么都变这样？对啊，很多哦。就这样。所以是站在里面看东西啊？对啊。哦。因为它会侦测你的脸，然后做出一些变化的。你拍它？好像都长一样的。有没有我呢？找找看，还在算。为什么我翻白眼？而且有什么红眼？加载中啊，你看，他也说它会把字还有哦，有了，出现在那里。来了。
完你最喜欢了9的是哪一个个作9品。号的， 9号9的。号，那你嘞？那个真的很棒，很好看。对，那你的？然后我其实也是最喜欢那个，进去更有一个沉浸的感觉，期待它下一个变化是什么这样。那整体来说，这一次的光影艺术节呢，我觉得它也运用了很多那个5G 的技术，然后多一些投影跟互动的部分，我觉得蛮值得来看的，一定要来现场看看哦。好，那我们这集就到这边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最后呢，假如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请欢迎订阅、分享及点赞哦。下集见，拜拜。